见想你了，所以给你发个消息，想约你去干这个事情。去了就知道了，走吧。啊，走吧。我这边已经盘做好了。哎，我们互相给对方做一个吧，你觉得咋样？我做你的，你做我的。可以啊。你戴哪个手指？啊，我感觉可能这个这个稍微适合我一点。我戴尾戒，你知道尾戒什么意义吗？尾戒什么意义啊？王叉。你看我戴的圈围刚好是14。食指吗？对啊，你的圈围呢？我13，我是小拇指。哎，有点含义了。就是这个戒指它背面可以刻一些有意义的东西，你想刻什么？那刻我们2个人的名字吧。为什么刻我们2个名字？因为我觉得，如果爱情不能够永久的话，那这个可以代表永久。好。我感觉有点会烫到呀，要不你帮我烧吧？对，来呀。你手听。姐，我觉得你们俩挺般配的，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可以呀。可以啊。看一下这个呗。啊。感觉还挺好的。这个是我们的照片，然后这个的话是我送给你的一段话，你送给我了吗？我等那个晚上回去我再送给你，可以吧？好吧。OK， 我先收着。我想看照片。我真好看，你无所谓。我不好看吗？是这种话。哎，这张很有 CP 感，是不是？留住了一刹那的永恒。绝了！你看，我亲手给你做戒指，我先给你戴上吧。它里面还给你刻了字呢，你回去自己看一下。啊，这个刚刚好呀，超喜欢的。那你给我戴我的尾戒。我刻的有点不太完美啊。没关系，就像爱情一样，总会有那么一点点遗憾嘛。握一下。走吧。哎，这边有个花店，我给你买束花吧。走吧。还买花？我感觉我收到戒指都很开心。没事，走，再给你买束花。你喜欢什么花？随便都，只要你送的我都喜欢。帮我拿3支黄玫瑰吧。谢谢。来，送给你。超开心。你知道黄玫瑰的花语是什么吗？回去自己查。好吧。哎，你等我一下，你再等我一下，我下次我马上回来，好吧？好。老板，我想再拿一束这个向日葵。OK， 谢谢老板。哎，你怎么一直在看这些照片啊？终于有人跟我拍情侣照了。你今天穿的白裙子，我给你系个这个围裙吧，吃火锅。好。感觉有人系围裙好开心啊，感觉有种那种幸福的感觉，要每天都能这样子就好了。希望你以后每天都开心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牛肉？全点的是牛肉吗？对啊。那你给我烫一个。我感觉这个肉超嫩的，跟你一样嫩，看上去就特别想让人吃上瘾。你吃完了吗？吃完了。你还想跟我有下一次见面吗？啥？那如果想的话，那你去买个单，那我这样下次我才会有正当理由能约你出来。你咋样？你今天开心吗？我觉得今天挺开心的。那我让你更开心一点。其实我偷偷给你买了一束向日葵，我想你每天像他一样积极、阳光、开朗。就我这几天和你接触下来，我觉得我每一天都很开心。然后我想问你，我想每天都跟你开心，所以我想问你，就是能和我在一起。你记不记得我白天那个戒指里面有一封信？我给你写的，我把答案写在里面，我给你看一下好不好？你看一下。让戒指代替我们永远在一起。那我们？我们就是很好的好朋友呀。那你既然早知道结果了，做那么多铺垫干嘛呢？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要做那么多铺垫？我现在送你回家。不要你送我回家，我都这么狼狈了，你还想？